大家好，欢迎收看佳佳娱乐，今天为你带来精彩视频。赵丽颖离婚后事业心爆棚，全程满脸笑容，手写文字祝福冯绍峰的母亲节快乐。网友：冯绍峰家人不配，赵丽颖在娱乐圈中能有现在的地位，真的就是靠她自己一点一点打拼，加上有着合适的机遇。赵丽颖能爆红完全靠的是自己的努力，相比很多星二代，赵丽颖自然是付出了更多的努力。作为一个普通人家的孩子，想要和别人到不一样的高度，就还是需要自己在背后默默付出的。好在结果还是好的，如今颖宝事业上已经达到了一定高度。可惜在感情生活上，人们都曾因为冯绍峰会宠爱赵丽颖一辈子，却没想到连一场像样的婚礼都没有。当官宣离婚消息的时候，也是觉得比较突然，毕竟他们都已经结婚生子了。虽然说很少会大方的秀恩爱，可大家都认为他们只是低调罢了，不希望感情生活受到太多的关注，看来这是想多了。如今也快到了母亲节，也是赵丽颖官宣后的首个母亲节，毕竟颖宝现在也是孩子的妈妈了。这一次则是晒出了颖宝手写祝福文字的画面，从晒出的画面看，赵丽颖这气质真的绝了，果然是人靠衣马靠鞍。当初颖宝刚出道的时候，很多人都说她土，但现在经过各种打扮之后，简直就是娱乐圈里边的颜值女星。在视频当中，赵丽颖也是写下文字祝福母亲节日快乐。当看到赵丽颖的字体后，人们也感慨赵丽颖的字还是比较潇洒的，从一个昔日的角落中的女孩到现在的当红女星，赵丽颖吃过不少辛苦，应该也是难以用语言表达的。婚姻走到尽头，此时的赵丽颖则是把更多的心思放在了工作上。至于为何会和冯绍峰离婚，官方给出的答案是聚少离多，可在娱乐圈那么多的演员夫妻，聚少离多只是一个借口罢了。到底为何选择离婚，这离婚原因其实也不再这么重要了。接下来的日子还是希望赵丽颖在以后的日子里边可以独自熠熠生辉就够了。当一个女人可以独立的时候，完全是不怕离婚的。为何以前的离婚率比较低？主要还是多数女人为了孩子不离婚，另一种说法也就是靠男人挣钱生存。可现在时代不一样了，很多女人比男人更有本事。祝福颖宝可以过得幸福，也期待她可以遇到真正属于自己的另一半。结不结婚不重要，享受当下就好了。最后也提前祝福天下的母亲们节日快乐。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更多精彩资讯在佳佳娱乐，敬请关注哦。